飘出去了。怎么样？你要不要自己试一下？啊。啊切！啊切！哎，没事了吧？我没事儿。那个，他刚刚打了个喷嚏，然后差点掉水里面，我拉了他一把。啊，对，我差点掉水里面。那个，我们继续。你的灯没写名字啊？我知道啊。那你是纪念谁啊？一个故人。你呢？也没有具体的谁，就是想纪念一下那些最终都没能回到朔北的异乡客吧。故人平安。